最佳音效奖入围的有余生的吴书瑶跟李玉志，失魂的杜鲁之、郭李启，一代宗师的罗伯麦肯齐跟泰德汪泰云，激战的罗颖元以及郊游的杜鲁之、郭李启。最佳美术设计入围的有失魂的赵思豪，1942的石海英，是我们中江市区的青春的李阳，一代宗师的张淑平、邱伟明，南方小羊牧场的蔡佩玲。最佳造型设计入围的有1942的叶景天，一代宗师的张淑平，西游降魔篇的于家安、厉碧君，僵尸的郑秀贤、黄嘉怡、秦秀霞以及基地琼昆拉者，以及海阔天空的吴里路。